将军，将军，将军，过了这片山谷，就可以看到王都援军了。大家小心，这金粉有毒，捂住口鼻。 兄弟们，扣住口鼻，别看了，捂住！将军。 又怎么了？他们中了灵族的毒，被幻觉侵蚀了，当心！好。 已经没有援军了，严将军。今日你一死，蜀国就完了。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你就别想得逞。严 <laughs> 将军真是重情义，不过情义会要了你的命。 殊荣，不要再杀人了。我们来九州只是为了生存，你为何要滥杀无辜？云溪，你太天真了。这世界本就是弱肉强食，只有赢的人才有资格活下去。战争只会毁了这片土地，让两族都无法生存。九州幅员辽阔，人类有着诸多的智慧，我们灵族。 应当学习在这片土地上如何生存下去，而两族也应该共同和平相处。人类卑微低贱，不配与灵族共同生存。你身为灵族圣女，为何一而再、再而三地偏袒人类？人也好，灵族也罢，这一草一木，皆是生命。 族圣女绝不会说出这种优柔姑息的话，云溪，你是不是已经把杀心封印了？没有了杀戮之心，你是弃我等未来于不顾啊！灵族的未来，绝不是靠杀戮和征服来达成的。念在你是我族圣女，别逼我下狠手。 既然如此，就休怪我手下无情。 走啊！蜀国将士没有逃跑二字。将军小心！